大家好，这是我早上靠泊的新丹东轮，在港也就10个小时的时间，马上就要开航了。现在是凌晨2点钟，港内的涌浪依然起伏不定，大船处于静止状态时，引航艇贴拢更加困难。来。 不会，这。引航员很少是胖子，我想这就是原因吧。不。哎，那个不收了哈，不收，等会就是用一下。好，走。那个对面了哈。对。 好，走。哎，船长你好。好。那你现在还有多少个箱子啊？现在还有就码头上这几个了。哦。啊，这个脚坏了怎么了？在那搞过了半天，要不然现在已经完了。是的。烧点热水还是泡冷水就可以。你看看能不能，比如说提前个10分钟跟我说一下。好，行，晚我前10分钟。对我这样我好叫拖轮帮。好。大副。那个完货前10分钟，告诉驾台一下，驾台好，饮水好叫拖轮。耽误了近半小时，这是最后一个箱子了。此时已经是凌晨2点半了。打电话让机舱送电。车队送电。好的。送好电，然后车队队完，然后给他给。好的。船头车尾准备出车了啊。手握着两两那个。好的，收到。手里都在。好。船头车尾车备好了啊。前头交管23号饮水。交管你好，饮水上新丹东准备离石湖5号泊位向你报告。好，谢谢。那个相对到是0。船长，那我们就向右掉头。哦，好的。然后那个你船头等下也要注意一下，让他们注意一下这个离这个防护立湖的距离。好。然后那个商户到时候你速度进退速时不时报一下。好，行，那我们就开始了。好，行。然后2号位前速点来。2号前速点。好，那船长，我们直接头浪微浪吧。好。大副头篮解掉。不必要的照明关掉。1号、3号退出去做好准备吧。3号退出。1号到位。好的。2号位你停点吧，停点，等下准备到我左船头。好的，船头冷静。1号、3号都慢车了。知道我为什么要一直观察船尾吗？好的，好的，是吧？好的，好。好的，是吧？你看第一个是吧？1号加中速。好，这个让老李头下来啊。1号加中速。拖轮全速拖拽下船头，还拖不开。上推半速向右。现场下起了小雨，把我冻坏了。凌晨的风雨真是让人寒心啊！
撤推结束。好。哦，好，行。晚上拍摄效果并不好，但还是想发出来再次感谢一下船长。开始了。好。喂，你先不要进去，你先不要进去，我叫你进去的时候。怎么样？左船头这条拖轮是2号。好。1号在右船头，3号在右船尾。看过上期视频的就知道我是这么配置的。好。2号位，3号位加中数。好的。好了，2号你加重点准备。3号结束。好的，2号微缩点。好了，没关系，现在已经小，没事了，放松。2号微看这里。2号加中数。2号结束。3号结束。好的。3号微中点。3号微中点。1号位我边进车，你注意一下啊。好。行。107。107。你自己起来，自己关掉。啊，这里肯定对。船长，你船头要有6头哦。啊，对，好。二号船尾收工吧。大副，船头留2个人摇头。6多10。6。好。有转起来吗？你再看。6多20。好。来走135。135。船长，我现在坐下风，然后我报下教官，我就准备下了。好，行，好。前头教官23元水。教官你好，新丹东过前洲湾1、2号服，引航员准备离船向你报告。好的，谢谢。对，好，好，谢谢，好，谢谢，好，没事，好。你速度差不多把我控制在6、7节，这样比较好。那我们现在就可以停车了。好，再见，再见。好。交接后要抓紧往下走，船越往外开，风浪越大。晚上我也是蛮怕坐电梯的，要是被困在里面，我会哭。
引航艇，我到甲板了。引航艇已经早早靠在船边等待。可以啊。好，谢谢啊。好，再见。现在是凌晨4点半，回到家就更晚了。兄弟们航安。